110老师你不定时录制的小影片，帮我们率先掌握到台光电4字头的好买点。如今台光电来到600多块钱，还没有像台光电一样的个股可以提前来去做布局呢？亲爱的好朋友们，1点的 YT 频道，你订阅、按赞、分享了吗？就如同第一时间1点，你帮大家掌握到 CCL 当中的领头羊台光电400多块钱的好买点，而如今的台光电从400多块钱来到了600多块钱，形成了盘面最亮眼的那一道光哦。继台光电之后，还有没有什么样子的个股是属于一个产业趋势向上，可以逢低来去做留意的个股呢？它就是6237的华讯。华讯打入到 Meta AI 的智慧眼镜，而且积极投入在 AI 技术研发，聚焦在音讯相关应用的部分，而且11月份的营收属于一个年增50%的态势，周 K 线打出了漂亮的复合式的 W 底型，而且周 K D 又在 KD 20以上形成的金叉向上，该如何介入，该如何买进？记得加入1点的 Line@ 小老鼠 OK 1788，小老鼠 OK 1788。